摘场天使队上。好，我知道你们在看哪里，但是先听我说。在一场天使对上太空人的比赛，出现了有趣的一幕。准备上场打击的大谷翔平正在热身，此时身旁观众席的一位老爸一直用手指着自己的女儿，想要介绍给大谷翔平。女儿觉得尴尬的捂着嘴，结果老爸还是不放过，直接将他的手举了起来。大谷看到后也是礼貌的点头微笑。女儿的脸此时也是红到不能再红，随着一记接外球，又让大谷的目光重新回到父女俩。哎，大谷，我女儿怎么样啊？我看她女儿可能真的很想找个洞钻进去。结果大谷还是不为所动，略显微笑，点头致意。先不说这个了，哪里可以报名棒球训练班呢？